猫咪至尊大保健，至尊大保健，对，去油，人参去油，去油，很乖哦，都没有一巴掌给你呼过来，有点让人失望。然后这个是什么猫？金吉拉，好像涂了一层狗皮膏药。下锅了，下锅，下锅，这个做乳化是吧？把它多余的油脂残渣给它冲掉，然后搓掉。乳化的水，你看像那个牛奶浴一样，奶凶的小猫咪，也不算奶凶的，它有点那个霸气了，长在脸。它不是奶凶，它是真凶哦。洗出了一锅椰汁，开始上冰边浴液了。哪里？把椰汁给它放掉了。洗脸喽，洗得好干净哦。它现在已经洗淡定了，已经搓。一直先跑。小猫能有什么坏心思？哎，很皮。跟你说，它一直在想咬我了。一直在蓄势待发。隔着屏幕我都闻到一股香味。马上洗完了吧？哇，这个毛好柔啊！你眼睛都要瞪得凸出来了都。乖乖，他在想什么？他在想什么？想怎么逃跑啊？想怎么跑的？静香啊，静香，一脸懵逼的猫，吹个10来分钟就可以拿出来吹。小猫咪吹毛，很乖哦，很享受啊！它现在吹干了吗？脸上还有点没干，脸上要再烘个几分钟。他在家就是那种特别热的时候，他就一直会觉得，果然长毛有长毛的好处。其实长毛感觉更掉毛量少。哎，是的确真的。